來自昴宿星人的信息，適合台灣人的春夏秋冬飲食法。井號昴宿星人，井號仙女星人，井號大角星人，井號天狼星人。前言：世界上沒有偶然，只有必然。你會看到我的這篇文章，代表宇宙要給你重要的信息。這些信息會改變你的一生，會立刻對你的人生有所幫助，會立即解答你當下的疑惑。我是昴宿星人，我們沒有個體意識，只有集體意識。現在，我們要和你通訊。正文：大家好，我代表昴宿星人和大家通訊。我是昴宿星掌管飲食部門的靈體。我的外在形象是一個身穿粉紅色衣服的女神。我的名字叫芙羅拉。我現在要告訴大家，如果你生活在台灣，那麼你要如何飲食？屠龍術。我快要睡覺了，結果一上來就和我通靈。芙羅拉，你也可以先睡覺，我在夢中傳訊息給你。屠龍術，不用了，我一直是今日不的做事風格，那我還是起來，把你將要說的寫成文章好了，你繼續說吧。芙羅拉，好，今天的通訊非常之短，就是要告訴大家，在一年四季，春夏秋冬應該多吃什麼樣的食物，才能獲得幸運、貴人運、財運、戀愛運和健康運。以下的方式是針對台灣飲食結構的，不一定適用於全世界，可能和中國、日本有相同之處。春天多吃甜鹹味食物，例如醬油味的食物，或者紅色、粉紅色、橘紅色、紫色的食物，例如櫻桃、草莓、胡蘿蔔。夏天多吃酸甜味、半透明或者鮮豔黃色的食物，例如醋、糖醋、番茄醬、柚子、橘子、橙子口味的食物，芒果、鳳梨、冬粉、河粉蛋餅等。秋天多吃紅、酒釀、味噌、大醬、泡菜、腐乳、南乳等發酵食品做的食物，以及黑色、深棕色、深褐色、紫色的食物，例如栗子、黑木耳、紫甘藍、茄子。冬天多吃辣味的食物，包括辣椒、胡椒、生薑、蔥、大蔥、洋蔥，或者像火鍋一樣燉鍋類、湯水的食物。以上就是僅透過吃飯就能讓你吸收地球正面磁場的方法。這個方法能讓人體符合台灣一年四季七彩繽紛的大自然能量，讓這些正能量全部滲透到你的身體，讓你每天的運氣變好。請大家根據季節有意識的選擇自己吃的食物。現在是春天，就請多吃春天該吃的食物，這樣就好。感謝這次通訊。我們昴宿星人立志要讓地球變得更美好。我們在乎、關注、心痛你們的生命。日後我們會繼續免費提供給大家很多超級簡單融入生活的開運方法。通訊結束。屠龍解說震撼人心。YouTube 屠龍術。